梦爱一郎，青龙爱东，山歌一兰呀，凤凰爱虫，俺一妹兄，心为重，夫太师为君送，谁人能及我得王恩呢？老夫一马松，威激人神，权倾朝野，主上也让我三分。今天乃索望之期，主上不久临朝，我等排班恭候。有请朱亚生。回鸿一吹夜来香，折柳拈花照路山，高而不呢朝，三月随我在今烟，西呀公，三千宠爱在一身，偏爱西公一美人。他有色相迷人，心得孤平山石，从卿家臣，今乃索望之期，孤王亲自临朝，有本上奏，无事退朝，免阻碍孤王再寻香梦啊！朱亚臣，现在天下太平，民安物浮，虽知朝中府正有我严嵩啊，好啊，卿家，四海升平无恶浪，五湖安静没江风。
气如虹，何恶动还将西宫的鲢鱼敲碎，你可知有罪？主上，督察院例刑部重地，且属主上钦赐正堂，谁料太师与娘娘竟然捣乱嚣张，藐视王法，身为传主上威信，且来警恶惩凶啊！啊，这个。海卿家念在严世蕃是我爱妃亲弟，你就将他轻轻警戒了事。你虽然是正直不阿，但是冒犯了太师与娘娘，应该判罚啊，罚你一年官俸啊，无事退朝退朝。且慢，主上。小奸还可薄情，大奸不能轻恕，为甚啊？位居督察院，今日周严嵩，我呸！嘿，御史官微不量力，太师为重受尊的嵩啊，包天大胆就啊权臣，我问你过头。有几斤呢？冲开水！主上曾经下旨，就松者斩。哈！就松者斩啊！神不怕死，从来怕死非正宗啊！灵柩已在五朝门，死死生生无惧凶啊！不怕雨时，不怕风，头可断系滋味穷。自古良臣轻则死。披肝沥胆，周严嵩开水，你就眼何来呀、啊？你有天，你有镜，你有天，你有做，你有天，哎呀，做啊镜啊！
任立有三千，后从哎呀，本将女自具方自刀锋，他竟不畏权势重。武四周尽奏太师不忠，太师啊，海瑞就你苛捐重税，立从三千，是否真有其事啊？朱亚臣，当然并无其事啦。吓，冇，主上真系冇，冇，主上把他量兵。将去受师，将人用卖官司，狼狸更重。本将参奏读出四回，将粉碎黑吃后，令国父去空。哎呀，太师呀、啊！海瑞就你中饱私囊，卖官受贿，又就你克扣军粮，赐令国父虚空，可有此事啊？哎呀，朱亚臣，兵无其事呀、啊！无其事，朱亚臣，若克扣军粮，将一拳弄，你且看金银百米满仓中啊！何须愁佢啊念秋桐啊？他不过巧言求姻缘，朱生啊，把他两鬓拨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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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两鬓拨佢，吓、啊，又将两鬓拨佢吗？太岁啊，你又来老夫何来啊？吓，微臣还有啊，还有，微臣七呢酒泪融融，黄河唱旧严贼佢。全被你最滥用，反滥成巨祸势汹汹，偏话圣功再暴露，八大罪有事实终止行凶。此事当真，果然果然，请来。再看本将心更恐，民怨珠泪涌，对边后未理会苍夷满目，再黎民在风霜中，声讨百大罪，叹未变济危实未恐，太匆匆思索中。朱亚臣，哎呀，黄河泛滥，你为日已久，微臣已尽力抢救，奈何水势凶猛，无法捉堤，此乃此乃此乃系天意，非关人事。若说众子行凶啊，点点点，哎呀，更无其事啦，朱臣，不若。不如老臣就眷念一载，赈
济灾民就算啦。啊，好啊！就命太师佢捐念一载本章嘛。博回。老夫好差数啊！好差数，好差数，主上，微臣还有话。第九章周松有意谋朝闹钟，罪于恶之要将将龙铺，妄想清尊帝作梦。主上，可知严策私建皇宫，空谋不轨，佢简直系最大恶极啊！数十罪，数十罪，一偷啊违拜分四公，骂严策太狂泼，国事全在只手控，欺万乘金未敌，私与外沟通，劫抢帝统，他居心实太空。哎呀，太师呀、啊，臣可有此事？正有此事、啊。哎呀，我呸！你因何如此大胆？朱亚省，微臣建筑皇宫，乃留回主上出巡之用。讲到私通倭寇，因为倭寇疲倡，老臣与其联络，此乃怀柔政策，免其侵犯边途啊！我如此做法，不至无过，纵还有功啊！啊，哎呀，太师言之有理，十本。十本驳回，吓！十本驳回吗？太水呀，太水！你死期大不了。半张千字毛巾啊两，欺杀傻海顺，笑坏老阿严啊松啊，唐被怎当居？鸡蛋激成嘅头，如是即啊卑微，太师权势重。受骨壮，清山头颅埋白嘅土，我愿引招魂嘅棒，赴战海方风啊！同官旧的念为师，三尺清风头断啊！谁诬高权臣？理应斩首。哈、啊，斩首！哈，众臣来斩啊！但是死能就义也松两用，
尺哭苍生，仰面长嗟连大钟，罢了诸生。生哀鸿遍野，大明开国以来，未有今日民间之苦，其国安在呢？其国安在？国在主上。呸！何以国在孤王？冇错，知府之国，国在安察；安察之国，国在都院；都院之国，国在严嵩；严嵩之国。臣虽死之日，犹生之年，请主上三思。主上三马思，哼，朱亚臣，君王若不杀海瑞啊，将来后患实咧无日穷力。就送这盏咧已难摇。万将奔王来戏弄你，主上。倘若不斩海瑞，老臣心中不服噶。斩斩！王无来作犯从，斩斩斩，立斩罪臣。何以心悲动啊？诸上。微臣今日为国而死，死而无憾。昨日平窝大将军戚继光交来密封一封，乃是严嵩私通倭寇，以立院包藏，命人从边关相送。微臣早已查得严嵩家内，欲收龙袍，早备金冠啊！请主上明察，便知佢早有阴谋预布，谋害圣公。停上来，哎呀大胆，你狂对你一千万，你竟背国半金龙，全令立斩老权臣，将佢全家来命送。以林军将残臣推出斩。慢慢慢慢，诸上饶命啊！我又成王，你又成雄，跪在夜街前，面目无。你今口曾应承，就算严嵩有罪重，不斩啊老权臣，请主上开恩，守信用，守信用啊！这个啊，主上啊，孤王曾有言，就太将其令重。唯有赦免你全家，押入天牢挨苦痛，我赐你一金钩，等你乞食残羹送。
海瑞自可嘉，财堪为大用，封你一品官，永为王熙宗。王熙宗，国事已凋堂，千疮为白孔，当遂其心力，报国表精忠，表精忠好啊！十周年送全千古，纵然海水只可封。